晚安，早点睡。他给你打电话了吗？开车的时候小心点儿，别喝多了。我穿了一整天高跟鞋，腿好酸。我没事，不想说。我的手机在哪儿？你们什么时候到的？哪种饮料好喝？我的咖啡不加糖。早上又睡过头了，地铁总是很挤，没人知道我在想什么。够了，我太累了。别总是说我，都一样。他打高尔夫球打得很好，我正在减肥。我的性格就是这样，不用担心，慢慢来，不着急。这个怎么做？能帮我一下吗？不可能，我总是睡得很晚，烟总是戒不掉。我喜欢下雪天，他摔倒了，别笑，有点尴尬。我真的懒得洗碗，别逼我。他是谁？你有女朋友了吗？总是很晚才下班。开车的时候别玩手机。我恐怕去不了了。你做什么工作？你喜欢哪种水果？一起喝一杯吧，别难过。你结婚了吗？他对你好吗？今天早点回来。